我这里翻进来呀，来，阿斌这里中货了啊，又是一条哇，包袱，来抓我这条，哇塞，抓我这条，感谢起点哥，这么大呀！这里不好走，这里又瘦了，真不好走，我要滑下去，我要滑下去，好搞笑。哇塞，可以啊，小伙子，一大家子都给你搞了2。还有没有这个？你要问直播间的老铁。我要问直播间的兄弟们还有没有？对，这个洞已经掉了2条了。来抓。你先拉一会儿，先拉。大家去发力，怎么抓？这个我真抓不住啊！抓不住就算了呀，跑了就跑了呀。哎呦，这么大，跑了就跑了。大把货。还有啊。那个主播点，主播点，关注，又上货了，站点起来呀！拉不动。哎呦，哇塞！这条大有1斤了呀！我靠，这个大，快开一下！哇塞！瞧我掐我吧，对，漂亮，这配合的怎么样？完美，这个配合的666啊！这个完美，对。